早安气象时间哦，你刚刚看到的是南台湾的阳光已经逐渐的露脸了。今天详细的天气资讯马上要来问舒瑞。舒瑞早安。又早安。好，舒瑞要来问你哦，连续下了好几天的大雨哦，今天是不是终于有一些空档了？没有错，但是这个空档提醒大家也不是很长哦，不过好不容易挥别了这个湿湿冷冷的天气，虽然今天阳光露脸，但是呢大家好好把握只有一天的时间。我们先来看一下哦，其实现在进入春天的季节，不外乎就是受到封面啦华南雨区的影响，这几天天气就非常典型哦，从上礼拜六的时候呢，封面逐渐接近，由北往南转为忧郁的天气，礼拜天封面通过之后呢，各地都有雨，特别是中部以北地区出现了大雨。而到了封面一离开之后，东北季风增强，华南雨区移入，降雨是比较持续的，而且在嘉义北地区雨势还是很明显。不过就像例如刚才说的，今天终于稍微缓和了一些，我们来看到在今天呢，东北季风减弱了，而且雨势也缓和了。不过呢，基隆北海岸还有宜兰花莲地区以及中南部的山区还是有一些局部的或是零星的降雨。明天要注意到的是，白天开始又一道封面逐渐接近，各地会转为多云的天气，晚上的时候封面逐渐通过，又要有雷阵雨发生了。不过这一道封面它看起来结构并不是很完整，所以呢降雨的空档时间可能会比较长一点点。那么呢在温度方面，今天呢在中部以北还有北台湾部分，高温大约差不多是在25到27度，中南部是在28到30度，所以温度上面明显是比昨天还要升温很多的。可是要注意到礼拜四马上又要变天咯，主要呢是到时候等到封面一过之后，东北季风增强，北部、东半部、中南部呢，山区又会转为忧郁的天气，而且快一点，在礼拜五的晚上或是礼拜六的白天，华南雨区又要东移了。大家知道，又要转为一个比较大范围降雨的天气形态，所以中部以北地区东半部雨势可能又会比较明显哦。那么看起来，可能要到下个礼拜一，也就是这个连假的尾声的时候，雨势才会稍微缓和，而且温度又才会再回升。所以呢，要安排这个连假出游的话，大家要特别留意天气上面的一个变化哦。那我们再来看到温度曲线上的部分呢，今明两天高温都在25度以上。今天晚上、明天清晨要注意，西半部地区可能会有一些浓雾影响。而礼拜四东北季风增强之后，北台湾率先变凉，中南部在礼拜五的时候也会感觉到凉意，而且呢会一路的湿湿凉凉，到礼拜天可能要到礼拜一的时候，温度才会这个曲线再往上升。至于今天呢，在穿衣方面呢，我们来看看昨天。几乎各地都是外套，今天呢改为可以穿一个长袖了。像是北台湾是凉到舒适的天气，中南部地区同样也是凉到舒适，但是越往北走可能衣服的厚度再加厚一点点。那么南部地区今天是舒适到偏暖，而东半部地区今天整天是一个比较舒适的天气，所以可以穿一个比较透风的长袖。但是要提醒大家哦，这几天天气可以说是一天一变，尤其是这个周末啊，天气并不是很稳定哦，所以如果您要安排户外行程的话，要特别留意，可能像是山区，我还是建议暂时先不要前往。以上是这一节气象，把时间交给例如。